家里有咳嗽药水吗？你看，很多人一咳嗽，第一个想到的就是去买咳嗽药水了。但是你知道吗？不是所有的咳嗽都是靠咳嗽药水就会好的。如果是因为感冒、呼吸气管的感染，服用一些药物呢，多喝水、休息，通常是会慢慢好的。但如果你的咳嗽是因为哮喘，需要的是 MDI nebulizer 的这一种。如果是支气管过敏，是要避开过敏源，有时候呢还要加一些抗过敏药。再加上如果是因为心脏的问题呢，是身体在积水，需要的是利尿剂。所以在这些提到的情况呢，你就算喝下几吨的咳嗽药水啊，都不会有效的解决问题。而且长期反复的咳嗽是会不断的去刺激你的肺部，造成持续性的慢性发炎。肺癌很多时候就是在这种情况之下慢慢被诱发出来的。3个原因，肺癌一步步拖到中晚期。很多不抽烟的人都觉得我不可能得肺癌吗？因为我从小就被教育抽烟会得肺癌，于是在他潜意识里面就觉得我只要不抽烟，肺癌是跟我没有关系的。所以当咳嗽拖久了，最多也只是觉得体质问题啊、老毛病啊、空气不好啦、喝水不够啦、发热气啦，多几天是很好的啦。但是这一些反而是最危险的想法，因为连最基本的警觉性，连提早检查的念头你都没有。早期的肺癌呢，几乎是没有明显的症状的，它不会痛、不会喘，不影响睡眠，不影响日常生活，除非肿瘤已经侵蚀到胸腔壁、血管、呼吸道，或者已经扩散到其他器官，症状才会逐渐出现。而且你知道吗？在亚洲高达80% 的女性的肺癌患者呢，一辈子都没有抽过烟的。所以不抽烟不等于不会得肺癌。长期抽烟的人本来就天天咳，有时有痰，有时干咳，家人早就习惯了他的咳嗽声了。有时候没有听到他咳2声，还以为他还没回家。而且抽烟的人呢，他自己也早就习惯了这种状态。所以当肺癌相关的变化真的出现的时候呢，很容易就这样被忽略了。一直在想老烟枪嘛，正常啦。就这样身体的变化就被当成习惯，然后我们身体的求救声也就这样被错过了。在马来西亚，肺癌的审查意识其实并不高，很多人根本不知道什么时候应该开始怀疑那几声咳嗽是不是有问题的，应该做什么检查呢？要去哪里做呢？肺癌的筛查呢，不像量血压、抽血那么的普遍，也不是每个人都有被教育过，更加不是每个人都负担得起或者接触得到。所以我想提醒你一句话，如果你的咳嗽是持续超过2个星期或以上的，不管你抽不抽烟，也不管你忙不忙，请你去做检查。在病房里面我有时候会听到一句，老德，我明明就没有什么大病嘛，身体也很好，为什么突然间就得到肺癌第4期呢？问多2句过后，我才发现原来他已经干咳了好几个月了。有一些病呢，它不是突然发生的，肺癌它不是昨天，也不是上个星期才形成，它可能早就已经静悄悄的在你身体里面生长很久了，只是很多时候呢，我们都是选择性去看不见、忽略它。别以为只是轻微咳嗽，它可能是身体给你的第一道警告。